秋野枫本是个胆小又爱操心的姑娘，她天性温柔善良，有一个幸福的家庭，并受父母的影响深爱着大自然。家里有一块精心打理的风水宝地，那是一块令枫安心的家庭菜园，里面还养了很多令她爱不释手的小宝贝们。可她家前面的空地却被规划成了38层的公寓，施工的噪音吓坏了她的宠物。更让她揪心的是，高楼一旦建成，她家的光照必定会受到影响，菜园也会慢慢失去生机。属于枫安心的家园正在被那所公寓吞噬。也是在这个时候，一只从未见过的神秘生物出现在她面前，在其引诱下，枫许下让家门前在建的建筑终止建造的愿望。施工真的停止了，她也成为了魔法少女，并获得了消除的固有能力。武器是法杖，这里稍微提一嘴，她的魔女化身是布阵的魔女化身，其姿态为宅基地。这份感情的主人恐惧着这份力量，只因这份力量会无视主人的意志，一旦出现就会用腐朽的青苔扩张自己的阵地，从而在阵地内使用极大的力量。所以枫害怕它侵蚀自己的生活圈，也总是小心翼翼地选择使用场所。刚成为魔法少女的枫依旧胆小微弱，在一次与魔女的对决中险些丧命，幸好被热心的桃子救下。桃子还邀请她加入小队，尽管灵奈不赞成，但枫的温柔最终打动了她。可枫谨慎的性格总是被灵奈贴上胆小、逃避、拖后腿的标签，反观枫也确实跟不上他们的节奏，总是在担心着什么。就比如打魔女放绝招的时候，他总会犹豫，这个角度不会打到灵奈吧，这个角度不会伤害到桃子吧，所以他确实经常帮不上忙。后来因灵奈不听枫的劝阻，一意孤行，让小队陷入了魔女的陷阱之中，导致桃子负伤。可枫却把此事归咎在了自己能力不足上面，为此他决定退出小队。经过灵奈的真心挽留，枫再次回归小队，还斥巨资给每人抓了个娃娃做纪念。这里提一嘴枫对抓娃娃的执念，那是又菜又爱玩的执念。灵奈对此是又帮又教又数落的态度，也是忙坏了。枫还会邀请他们去爬虫乐园，一起续行开心，却都被灵奈和桃子拒绝了，这让枫觉得很遗憾。但以桃子和灵奈的角度来说，这一点都不遗憾，好吧？就像枫不懂这两人追星的热情一样，就像这次居然一起跑到别的城市去看演唱会了，反倒给了空巢小枫一次独立成长的机会。枫在果校直销处帮忙时遇到了使魔入侵，虽然在小伙伴木奈妹和佳子的协助下将其击败，但使魔依旧不断涌出，大家纷纷去求援。枫深知远水救不了近火，所以打消了求助桃子和灵奈的念头，从而求助了霸云御魂。没成想反被对方求助了一顿，原来很多地方都遇到了这种情况。最后花岭同学赶来帮忙，可使魔依旧没完没了的。这时花岭随口说了一句，要是这些东西能啪一下消失就好了。此话一语惊醒了梦中枫，这不就是自己的能力吗？他因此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，虽然消除的效果是暂时的，却省去了击杀使魔的麻烦。最终枫凭借自己的力量击败了魔女，自此信心大增。可灵奈依旧心口不一的对枫唠唠叨叨的，但枫依旧温柔以待，不管灵奈说什么都认真听着，无论对错都会诚恳道歉，所以这也让灵奈很是恼火，难道这家伙只会退缩道歉吗？于是终于在绝交踢之遥事件中，两人大吵了一架，绝交了。这个谣言有个规则，在阶梯写上两人的名字就代表永远绝交，谁先道歉就会被谣言抓走，永生永世清扫阶梯。灵奈强压着心情不肯道歉，可枫却依旧主动来道歉，因此触发了禁制被谣言吞噬。这时灵奈才意识到自己太过分了，枫一直在迁就他，一直想和他真心做朋友，可自己总在别别扭扭的不够坦诚。在认清这份心意后，在桃子、小环与八千代的帮助下，他一起闯进谣言内部救出了枫。经此一事，灵奈不过大家也渐渐习惯了他独特的坦诚方式。之后在桃子的带领下，枫参与了讨伐 Magius 与魔女之夜的行动。在这个独特的世界里，他受到了环游四姐妹的照拂，享受着自动净化系统带来的救赎。